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梁继章。好夜啦，夜晚令我谂起啲故仔，同你分享一下。一啲女仔做错事之后会点啊？堕胎，堕胎个代价就系身体会受好大伤害，更大嘅代价就系你有冇听过？每堕一次胎，那个心灵，那个小朋友。就一路跟住你，因为你是他妈妈。如果你取走他的生命，他就会跟住你，他不会走，会跟你身边。不单止是这样，小孩子很曳，他可能会对你搞作对，可能会为你带来很大的祸运。我有一个朋友就是这样，他曾经堕过胎不止一次，他半生的运气都很差。终于有一次，那一位茅山师傅跟他看，那个师傅说，你知不知道几个小朋友跟着你？当然很害怕，还有怎么办？茅山师傅说，你不可以当他们不存在。第一，你每一个跟他讲一个名。第二，每一个人你要燒回一些東西給他，當他們是家裡的小朋友一樣。如果你做了以上的事情，可能他們的運氣就會有少許改善。他不敢不做，於是懷著很忐忑的心情，就買了幾套小孩子的衣服，每一個改一個名，然後去廟那裡燒了他。跟著運氣有沒有變好，我就不知道了，不過起碼我想他的心會感覺舒服一點吧。有時人都是要這樣的，做完一件事感覺舒服了，沒那麼內疚，那已經足夠。你說是不是？如果你有朋友去墮胎的話，請把你的故事分享給他。